奔跑。我们这个球来看一下，在左外野方向，这个球打得相当的高，这个球过去了，满贯全垒打。飞球捞起来，打成一个飞球，在右外野方向打得相当的深远，还在追，这个球过去了。这个球打成了中国外野方向的飞球，轰了！没地方跑，我们洗了六分，都要回家。从外野打门扎实的一个飞球，在左中外野方向直接扛上去。能不能够调整回来？这个球哇，真的飞出去了 ，home run！ 哇塞，今天呢？办法有罚到或者好，这一棒打成了一个中外野方向的飞球，上去了！哇，250，一轰是一个。